流浪猫妈妈的孩子掉进通风管道，她在这里守护了整整5天，即便打雷下雨，她也不离不弃。猫妈妈不断发出嘶吼声，亦是安慰担惊受怕的孩子，告诉宝宝妈妈在，亦是寻求人类的帮助，表达自己的无可奈何。嘶吼声持续了5天，或是引得周边人们的不满，但好在终于引来了附近人们的关注。猫妈妈看见救援人员靠近，便悄悄地躲在隐蔽的角落观察着。而深不可测的管道传来小猫的阵阵求救声，即便人们使用内窥镜查看，也只能闻其声不见其身。人们卸下上部的撸管，可下部分仍然无法触及，但好在能看见小猫的身形。它想要抓住这一线的生机，不停地挣扎嚎叫，可凭它自己弱小的力量根本无法逃脱。认清现实的它再次缩回洞中，人们请来兽医帮忙。他发现管道内部湿滑，小猫明显无法靠自己的力量爬上来，但可以通过借助外部工具爬出来。于是人们尝试利用泡沫板，期待小猫能够靠自己的利爪摆脱困境。尽管放置了泡沫板，但小猫还是因为害怕迟迟不敢出来。此时躲在暗处的猫妈妈听到了孩子急促的呼喊，着急地跑出来查看自己的孩子，站在管道上面呼唤着小猫。她的声音急促慌张，似乎在告诉孩子妈妈就在这里，你要靠自己的力量爬上来。在妈妈的呼唤声中，小猫也给予了回应，可它还是迟迟没有出来。此时的猫妈妈甚至想要爬进洞口将孩子带出来。就在人们都觉得需要重新制定救援计划时，小猫突然顺着泡沫板爬了上来。它终于从那肮脏湿滑的管道逃了出来。看见自己的心肝宝贝，猫妈妈立马跑了出来，准备将它带离这是非之地。然而因为无法逾越的高墙，再次将母子俩分离。猫妈妈趴在高墙上观望着，看到自己的孩子躲在安全的角落里，便默默地离开了。人们看见母猫离开后，立马跑到角落寻找小猫。躲在角落的小猫吓坏了，但好在这些叔叔姨姨并非坏人，他们小心翼翼地将小猫抱了出来。经历了5天的不吃不喝，小猫早已精疲力竭，兽医也在现场为小猫补充营养液。心系孩子的猫妈始终没有离开，人们不忍心拆散这对母子，决定将小猫送回妈妈的身边，于是便将小猫放在笼子里。小猫可怜兮兮的，这个年纪的小猫终究还是离不开妈妈。母猫也在孩子的呼唤声中出现，它毫不犹豫地靠近小猫。人们顺势打开笼子，小猫在笼子打开的一瞬间，立马奔向它的妈妈。这一次，它无所畏惧，执意跟随着妈妈的脚步，消失在夜色中。有妈的孩子像块宝，即便自己遇到再大的困难，有妈妈在，我就知道妈妈一定会想尽办法帮我脱离困境。也祝愿天下的母亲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